星二的大名叫什么？甜心名字太文艺了， Jasper 被春哥坑惨。近几年出来的亲子节目越来越多，娱乐圈里明星的孩子们曝光率很高，很多人知道明星们孩子的小名，那这些孩子的大名都是什么呢？汪涵家的小木木大名叫汪石安，步步从小颜值很高，而他大名叫邱允飞，很淑女，还有妹妹的妞修思雨。田亮和叶一茜的儿女女儿森蝶大名叫田雨成，小亮仔大名叫田晨宇。李小鹏的女儿奥利大名叫李新奇。恩亨大名叫做杜雨琪。Jasper 在《爸爸去哪儿》中圈粉无数，大名叫陈印杰，名字非常的霸气，但笔画太多，还难念。赵薇的女儿叫黄欣。甜心的大名叫做贾云欣，十分文艺范。